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装一台美博空调啊，是一台3匹的。装，把这壳子拆吧。美博北极星2代啊，这是2代啊，新5级能效的。听这个名儿就能听出来了，北极来的，这家伙肯定是非常的冷，知道吧？效果绝对 very good。这款空调目前卖的是非常的好啊，因为它这个颜色做的很多人非常喜欢，像我就比较喜欢，为啥呢？它这个是正儿八经的纯白色，而且做的这个漆面做的非常好，比较亮，所以稍微有一点光啊，就感觉这个空调非常的显档次，知道吧？胡师傅正在把这个原来的机子给它拆掉。质量35 kg， 70斤，行吗？正好啊。它两边吹风扇，我操，要出来一点。要不行，要把那个柜子稍微弄一点，要么你就凸出来一点，它两边要吸风，你这样的话它左边吸风吸不了，把它出来一点，再出来一点，跟他讲一下。好，就这样持平也行。为什么要移出来一点？因为它这个侧面是要吸风的啊，如果你两边有东西挡住了，它是吸风吸不了的。里边可以，外面的话这个柜子碍事，我们把它稍微挪出来一点点。它这个空调做的还是比较有诚意啊，用的都是这个纯铜制造，而且还有这个弹簧管，这个金苍苍的弹簧管。有这个弹簧管的话，我们这个师傅啊在约管子的时候就非常的好约，而且它不会憋，知道吧？因为很多铜管它比较粗，如果你没有这个弹簧管的话，它在拐弯的地方，这个铜管容易憋掉，憋掉的话，这个空调效果就不好了，知道吧？所以安装非常的重要。它设计了这个弹簧管就非常好，那随便取，断不了。接下来由我们胡师傅表演。不过呢，最近胡师傅身体可能有点不太好，他拉肚子拉了有好几天了，所以呢，可能力气稍微会减弱一点，但是不要紧。不影响他这个发挥。你在忙活啥啊？拉肚子还要跟网友讲吗？对，网友好关心你一下嘛，没准给你整个限电亭啥的。这里边呢，温度是属实有点高。这个集装箱铁皮房，它这个工作的地方是干什么？是做这个什么汽车之类的啊，所以比较热。怪你这个汗流的有点夸张啊！你们每次都说我不干活，其实你们都错了。我其实站在旁边监督它也是非常累的。你看我所有的东西啊，就像东西生产出来以后，必须要有一个人啊检查它合不合格。这种人呢，其实也是最重要的啊。人才。对，它是非常重要的。为什么呢？你这个做的合不合格，质量过不过关，那必须要由这个人来这个检查。你像我在这儿呢，给胡师傅监督他干活。虽然说呢，我体力上没有他那么累，思想上呢，我的压力是非常的大的，知道吧？因为他如果没有装好，我就是有责任的。这个新空调接线非常的简单，它上面都有1、2、3、4，你只需要对准它那个1、2、3、4接就可以了啊。带你们看一下，你看它上面都有零线、火线，然后信号线3、4、5啊都有，非常的简单明了。这款机器如果满分10分的话，我能给它打个8分啊。是一个比较高的数目，不是因为我卖它，我说它好啊，而是这款空调呢，我是觉得它好，我才卖它的，知道吧？我们这个线接完了，必须要用它这个线卡把它卡起来啊，螺丝走紧。因为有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线有的这个卡子如果不卡的话，万一你这个线没有接牢的话，它容易脱落啊，这种情况下就非常的危险了，所以必须要把它卡紧啊。胡师傅这一点做的还是非常的好，很有职业道德。我们在接这个管子的时候，内机的时候一定要用2把扳手，因为你1把扳手它上面那个管子是不固定的，必须要用2把扳手啊。我们细管子可以不用那么紧啊，因为细管子呢它本身管子比较细，那个管壁呢也没有那么粗的那么厚，所以我们可以稍微轻一点。但是粗管子必须要用2把大扳手使劲走啊。行，我用的是内力。哎呦我的个乖！我都没听你用力嘛，你用什么内力啊？你这玩意儿不要用内力了，赶紧使劲走啊！赶紧使劲的内力，你不能。那把2把并在一起了啊，并在一起，内力。哎呦内力。
哎呀！哟，好啥？醒了没10两拨千斤嘛。还是4两拨千斤，我这个乖你。好了没？好嘞。紧到位了吧？到位。必须要到位啊！到位了。管子接好了以后，我们这个必须要用保温，必须要用这个把它包一下啊，不包一下，到时候会有冷凝水，会滴水在家里。先把它单独包一遍，马上再把它整体再包一遍，知道吧？啊，包完了这样整体再包一下啊。这台外机的话有50公斤，也就是100斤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现在内机装到位了啊，你看，看这款机器多漂亮，好接吗？啊，还有弹簧管，好接的很。有波纹蓝管。这一款呢还是22制冷机的啊，我们排个空就可以了。如何这个排空气，小哥的视频教过大家很多次了啊，应该也是教无数次了。感兴趣的话可以观看以前的视频。我们排空气的话今天就不教了啊，主要是赶紧要把人家装起来，要不然屋里的人啊太热了。啊，排空结束啊，管子大管子走紧，要2把扳手啊。管子外面出管子3匹的或者是2匹的，还是要用2把扳手，因为你有的时候1把扳手你太使劲了，它有如果那个接头那个地方，如果厂家做的不硬的话，做的比较软的话，你一使劲的话容易凹进去啊，所以我们还是用2把扳手保险一点。然后把制冷剂都打开，循环就 OK 了。然后线的话里外都一样的，外面也有1、2、3、4啊，懂了吧？简单。很多人没有听过这个牌子，所以他可能不太会购买这个空调。其实我觉得这个空调，它从空调的本身的角度出发的话，这个空调做的还是非常的不错的啊。但是由于它这个知名度啊，可能大家不是很了解。但是通过小哥的视频呢，大家对这个牌子应该也有一些了解，卖过很多了，也是口碑还不错啊。空调现在我们打的25度，现在你看它显示室内温度有36度，这个集装箱里边还是非常的热。我认为这款空调啊，它有一个做的让我非常的满意，就是它的风特别的大。我每次装这台空调，这个北极星的时候啊，我开那个大风不开强力，开大风风都非常的大啊。空调装好回来了啊，这个空调整体质量呢，我觉得还是非常的好的啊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牌子，喜欢这个空调，但是没有听过这个牌子，还是可以考虑一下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